当前局势下，签署矿产协议也许才是乌克兰最好的选择，因为那个所谓卖国的协议，实质上只是一个各取所需的政治工具。首先，尽管特朗普政府将美乌矿产协议宣传为美国纳税人拿回金钱的外交胜利，但从现有条款来看，这份协议的象征意义远大于实际利益。更重要的是，乌克兰在短期内并不需要为此付出实质性的代价。相较于美方此前提出的严苛条件，该协议已经是乌克兰能争取到的最温和的方案。相比于最初版本，协议最终删除了特朗普原本要求的5000亿美元赔偿条款，也取消了乌克兰必须用2倍于美国援助的资金进行回报的规定。这意味着，原先美方希望乌克兰立即支付的巨额资金已不复存在，短期内乌克兰的经济并不会增加新的负担。虽然协议仍然保留了乌克兰需要将关键金属、石油、天然气及其相关运输收入的一半交给一个基金，但资金来源仅限于未来的开发收益，不包括现有的矿产项目。这意味着这笔资金何时到账并没有一个具体的时间，甚至可能无限期拖延。此外，基金的最终用途虽被定义为乌克兰投资，但具体资金分配及美方在基金中的股权比例尚未明确。换句话说，协议只是一个框架，关于资金流动、股权结构、矿产开发方式等核心问题仍需后续漫长谈判才能落实。即便泽连斯基现在签字了，乌克兰暂时也没有对美国支付1分钱的责任。其次，即便假设协议未来能够顺利执行，乌克兰的矿产开发还面临许多障碍，要想获益可能遥遥无期。乌克兰确实拥有丰富的矿产资源，其中多达20种被美国列为关键金属，30种被欧盟列为战略资源，包括稀土、锂、油、钛等。然而，其中40%的矿藏位于俄罗斯控制区，如顿巴斯和克里米亚。如果国际社会最终默认这些地区归属俄罗斯，乌克兰将无法开采这些资源。如果乌克兰试图通过战争夺回这些地区，则意味着战事将继续，进一步增加矿业投资的政治风险。即便不考虑领土争议，乌克兰境内的矿藏开采还面临着其他挑战。根据2023年的全球矿业研究，金属矿藏从发现到正式开采，平均需要15.7年。这意味着，即便乌克兰今天就开始开发，也难以在短期内带来经济收益。考虑到矿业开发所需的基础设施建设、融资、开采技术与安全环境，真正实现大规模资源开发的时间可能更长。根据《经济学人》的估算，按照当前乌克兰的矿产收入，可能需要数百年才能满足基金的注资目标。从这样的时间维度来看，美乌矿产协议的实际价值极为有限，甚至可以称得上是一纸空文。而即便如此，特朗普仍坚持推动签署协议，原因无非是为了给自己创造一个向选民交代的政治胜利。因为上任后1周促成俄乌停火是特朗普的竞选承诺之一，为了实现这一目标，美国必须同时向俄乌双方施压。一方面，特朗普希望向泽连斯基传递信号，乌克兰必须付出实际代价，而非一味指望美国无条件援助。而签署具有掠夺性质的矿产协议，不仅能让乌克兰意识到长期战争的经济成本，也可以促使其无法再拖延战局。另一方面，特朗普也想借此向俄罗斯表明，乌克兰依然是美国的盟友，美国可以促和，也可以加大援助，以此让俄罗斯知难而退，适可而止。因为如果拿到这份协议，他就可以向美国选民宣称，美国已从乌克兰战争中获得了实际利益，并以此为理由继续提供有限军事援助，从而平衡国内对援乌政策的争议。由此可见，美乌矿产协议不仅是对特朗普政府有利，在当前局势下，也可能是乌克兰与美国深度绑定的唯一机会，可谓是各取所需。换句话说，美乌矿产协议更像是一个政治工具，而非真正的经济合作协议。这种情况与特朗普第一任期内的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议如出一辙。当时特朗普大肆宣传这项协议的经济价值，但拜登上台后，该协议的执行力度大幅削弱，最终沦为象征性文件。如果泽连斯基现在签署这个矿产协议，将来也极有可能不用执行。毕竟，在未来10余年，美国的政治格局可能发生变化，特朗普主义是否能长期主导外交政策仍是未知数。即使协议有效，其执行力度也将取决于美国以后的战略。至于泽连斯基心心念念的安全保障，其实可以在后面一点一点的争取。不过，泽连斯基并没有认清当前的形势，也没有看懂特朗普执着于矿产资源协议中的门道，一时上头，没控制住情绪，不仅把一场会谈变成了一场外交灾难，也给乌克兰的前途蒙上了一层阴影。事实上，无论后续如何发展，泽连斯基和特朗普的这场冲突必将成为美乌关系的一个分水岭。